说了。行，我治不了你了，我找人治你。哎呀，一大早的。老板，小九，妈，这是你找来做的人，有没有搞错？我是他老板。我让他把空调开高点，他刚退烧。哎，夏天当然越凉快越好啦。但是长时间吹空调易导致面瘫，需要针灸治疗。我空调也不能了。儿子，我给你配的中药在桌上，快点喝。啊，这药太苦了，狗都不喝。这药祛湿暖胃消寒，可以消小肚子，喝完6块，腹肌直接变8块。妈，再来一杯，给我续半年。哎呀，你衣服怎么又到处扔？家里那么乱，你看不到吗？哎呀，别急嘛，我一会儿收拾行了吧？哎，家里太乱了，会影响这个家的财运，哪里都没法下脚。开城。小兔崽子，我给你买的真丝睡衣、定制的西装呢，就这么一根洗衣机给我洗坏了。哎，阿姨，你别急，这是老板一直在用的卡3D 蓝光时空套装，真丝睡衣用直驱柔洗，轻柔洗涤不磨损，洗衣结束前15分钟烘干机自动预热，烘干时也是正反均匀出风，手散衣物不缠绕。这种只穿过1、2次的定制西装就可以用养护空气洗，无需水洗即可去味儿，除尘还有香氛护理，护理完不仅平整还自带香气，再也不用去干洗店。那我就放心了，还是小九懂得多。这可是我亲招的技巧。要不就留在这住吧。啊，这房间多，不行，你睡主啊。那我呢？妈，二爷群里叫你打麻将了，你赶紧走。哦，对，你提醒我了，小九，你既然住进我们家，就是我们家的一员了，我给你拉进我们的家庭群。不是阿姨，你这……那我走。开门，家庭小九，开门。